大家听说过河南洛阳那起性奴案吗？就是把6个年轻女孩囚禁在地窖里，白天让姑娘们唱歌跳舞陪着她玩，晚上就带出去接客给她赚钱，敢不听话敢动逃跑心思的直接塞进麻袋乱棍打死，尸体就埋在姑娘们睡觉的床铺边，让活着的人天天闻着尸味过日子。最让人后背发凉的是，熬到最后的姑娘非但不想着跑，反倒为了抢她那点偏爱争风吃醋，互相撕咬，甚至心甘情愿帮着她一起害人。而大家绝对想不到，干出这档子禽兽事儿的人居然是个正儿八经的体制内人员。平时穿着制服朝九晚五，单位里同事说他干活踏实，小区里邻居夸他顾家老实，家里有老婆有刚满岁的儿子，放人堆里就是个再普通不过的过日子人。谁能想到他家楼下6米深的地窖就是他一手建起来的地下王国。这事儿呢发生在2010年9月，后来这起震惊全国的案件被拍成了电影，也是咱们国家唯一一部根据真实性侵、囚禁、杀人案改编的电影，它的名字叫做《监禁风暴》。众所周知，这种敏感题材很容易那啥的，所以导演已经尽量往温和了拍，可就这点皮毛都看得人头皮发麻，现实里的残忍程度啊，根本不敢想。那今天咱们就好好唠唠这片子，看看这个戴着老实人面具的恶魔是怎么一步步把活生生的姑娘训成了没有灵魂的赚钱工具。故事的主角小青是个离了婚的单亲妈妈，孩子跟着前夫，家里还有个糊涂的老父亲要照顾，没文化没手艺，为了赚快钱，他就干起了夜里的营生，从业1年多，从没出过任何岔子。可偏偏这晚塞在了一个老实人手里，找他的客人叫李木，人戴着眼镜，斯斯文文，说话也客客气气，一看就是个坐办公室的普通人。起初小青心里还挺得劲儿，以为自己今天遇到了好人，可他不知道，从他上车的这一刻起，一只脚就已经踏进了鬼门关。车子一路开到了李木家，结果刚进来他就露出了真面目。你们用这个吗？我也是第一次。看到这一幕，小青脑子里嗡的一声，因为半年前她离奇失踪的姐妹小梦，最后接的单子就是个爱玩捆绑的客人。她强装镇定，说自己先去冲个澡，转身就扎进了卫生间，把水龙头开到最大，然后赶紧给老板明哥打电话，将自己的发现以及大概位置全告诉了他，让他快点来救自己。为了不引起李木的警觉，挂了电话，他还故意将头发打湿。可当拉开门的瞬间，等小青醒过来的时候，手脚已经被捆得结结实实，嘴也被堵得严严实实。他的手机就放在旁边的地上，明哥的电话一个接一个的打进来，可他连挪下身子都做不到，只能眼睁睁看着屏幕亮了又暗，暗了又亮。世界上最熬人的绝望，从来不是没有希望，是希望就在你眼皮子底下晃，你却连伸手碰一下的资格都没有。这就是李木拿捏人的手段。而这天晚上发生的事儿，成了小青这辈子都甩不掉的噩梦。等他再次恢复意识，人已经被关进了一个铁笼子里，外面还坐着3个姑娘，正啃着不知道什么动物的骨头。小青认出了其中一个，正是失踪了半年的小梦。可不管他如何挣扎嘶吼，小梦就像没看见他一样，根本不为所动。这不是他心狠，是他刚来的时候比小青闹得还凶，可换来的只有一顿接一顿的打，闹得多了也就认了。一直等到后半夜，另外2个姑娘都睡熟，小梦才偷偷端着一碗水溜过来，拿掉小青嘴里的布，一个劲儿比虚的手势。小青压着声音问他为啥不跑啊，家里人可都在找你。小梦只是摇了摇头，一句话都不敢说。听到远处有动静，他赶紧把布塞回去，端着碗慌慌张张就跑了。这一刻小青才明白，这个地方比他想象的还要可怕，连最熟悉的姐妹都不敢说话，这个男人到底把他们吓成了什么样。第二天，小青是被震耳的音乐声吵醒的，房间里挂着彩色转灯，搞得跟个 KTV 一样，3个姑娘围着李木跳着性感舞蹈，就像是在伺候皇上。而这样的场景一连就是3天，李木才将小青从笼子里放出来。此时的小青已经饿虚脱了，连挣扎的力气都没有，只能任由对方摆布。而就在吃饭的时候，李木突然开口了，说的全是他家的事儿。你爸以前在造船厂干过，常在安阳庙对面茶馆打牌，现在走不动了，住在里南街365号。你和纺织厂保安生的女儿甜甜，今年也上幼儿园了，她很喜欢赵红老师的舞蹈课，在这好好干，保你家人平安无事。面对这样的要挟，小青一开始并不死心。李木不在的时候，他就拍着铁门喊救命，可旁边的姑娘该干嘛干嘛，理都不理，因为他们都试过，
这地窖深6米，上面好几道铁门，声音根本传不出去。这一切呀，都是白费力气。慢慢的，小青也不喊了。绝望这东西呀，就像地窖里的湿气，看不见摸不着，可一点点就能渗进骨头里。没多久，他就被安排第一次出门上班。临进酒店之前，李牧给了他一个小窃听器，让他藏在衣服里，明摆着是要监听他的一举一动。因此小青也不敢有过多的想法，只能像个木头人一样，完事了就把钱交给李牧。而随着越赚越多，李牧也给了他一点好处，那就是让他回家看了眼父亲，不过也只是看了一眼。因为李牧全程都在陪同，小青不能说话，不能有多余的动作，往冰箱里添了点食物，就匆匆的离开了。但就在准备上车的时候，迎面走过来几个年轻人，小青觉得这是个机会，于是没忍住喊了声救命。救命！现实就是这么无奈，很多时候救命的机会就在眼前，可旁人一句家务事儿不好管，就把最后一扇窗给关上了。坏人也正是吃准了这一点，才敢这么肆无忌惮。这次求救失败，小青换来了一顿毒打。李牧把车开到荒郊野外，拿着铁锤就要敲烂他的舌头，让他再也发不出任何声音。我不看了，我什么都听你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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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等小青彻底吓破了胆，李牧才掏出手机给他看女儿上学的视频。这就是坏人最常用的手段，先把你吓个半死，再给你一点甜头，让你觉得听话就能好过，来回折腾几次，再有棱角的人也被磨平了。就这么着，9个月过去了，小青慢慢融入了地窖的生活，每天跟着其他姑娘一起跳舞、吃饭、睡觉，到点就跟着李牧出门赚钱。因为长相是几个人里最出众的，他挣的钱也最多，所以李牧对他格外照顾。有天晚上还留了他在楼上睡觉，但这却引起了黄发妹的不愿意。她是最早被关进来的，陷得也最深。她真把李牧当成了自己男人，把地窖当家，把其他姑娘当情敌。所以小青一回来就对着他又打又骂。而看到这儿，朋友们兴许会想，这姑娘是不是脑子有问题呀？怎么还争起宠来了呢？其实真不是她傻，是环境逼的。你想想，暗无天日的地方，每天能见到的只有这几个人，只有这个男人能决定你吃什么，会不会挨打，能不能见家人。你想活下去，想过得舒服点，就只能去讨好他。这不是喜欢，是求生的本能。说白了，这就是斯德哥尔摩综合征，不是受害者软弱，是施暴者太狠，一点点把你的尊严碾碎，把你的认知掰歪，让你把伤害当成了日常，把施暴者当成了唯一的依靠。但他忘了，施暴者从来没把他当人。当看到黄发妹欺负小青时，李牧没说任何废话，直接往地上扔了个麻布袋，而这一下就吓坏了黄发妹。蹲进去。蹲下！他知道这个麻袋代表着什么。之前有个不听话的姑娘，钻进去之后就再也没出来过，于是他开始不停求饶。可李牧一点都不懂得怜香惜玉，揪着她的头发就塞进了麻袋，然后将其拖到了隔壁房间。这里面就像个屠宰场，放着各种各样的刑具。李牧还换上了胶皮围裙和雨靴，从上面的残留血迹就可以看出来，这已经不是他第一次杀人了。面对不听话的姑娘，他一般都是用铁棍活活打死。这么做的目的不只是自己过瘾，还有着威慑其他姑娘的效果，让他们时时刻刻都谨记着，不听话这就是下场。这比说1万句狠话都管用啊！不过小青还算是比较清醒，知道不想办法逃跑的话，自己早晚也会成为麻袋里的一员，所以必须得远离这个变态。而机会很快就来了，这次他接待的客人是个戴眼镜的家伙，长相虽然看着挺猥琐，不过内心似乎挺软弱。完事之后竟主动跟小青聊起了伤心事，这也让小青看到了一丝希望。刚好房间里有纸笔，于是他把自己被绑架的事写了出来。他把明哥的电话写在了名片上，希望男人可以帮忙联系一下。可眼镜男却以为这是什么新套路。搞什么这是？别来这套，你可以走了，可以滚了。这几句奇怪的话直接让楼下的李牧起了警觉，二话不说便冲进了酒店。而听到敲门声，小青只好把求救纸吃进了肚里。李牧进屋之后，首先看到的是一套校服，桌上还放着一堆学生用品，明摆着是演了一出角色戏。所以先不管别的，对着这个变态就是一顿暴打。
完事之后才开始对付小青，让他在半路去给自己买冰棍。要知道这时候小青身上可没有监听器，可以肆无忌惮地向老板求救，但他并没有这么做。他知道这是李牧的试探，自己今晚不可能成功逃跑，所以他忍住了，这也让李牧放松了警惕。而另一边，挨了一顿胖揍的眼镜男来按摩店放松筋骨，跟技师唠嗑的时候就把这事儿当笑话讲了，说有个女的呀神经病，声称自己被绑架，还塞给他一张破名片，说着便把名片扔在桌上，根本没有当回事儿。可巧的是，旁边躺着按摩的正是小青的前老板明哥。明哥拿起名片一看，上面手写的电话号码竟然是自己的，这让他瞬间想起了失踪快1年的小青，于是立马叫上几个兄弟，根据当时小青告诉眼镜男的地址找了过来。可这地方太偏了，当时导航又没现在这么方便，他们只好随机找人问路。可做梦都想不到，这一问竟然问到了李牧身上。仇人就在眼前，李牧心里门清，抬手就给他们指了个反方向。看着汽车开远之后，撒腿就往家里跑。他知道事情瞒不住了，一般人遇上这种事儿可能早就收拾东西跑了，可李牧没有。他回家翻出一把斧头，打算在家里守着，来一个灭一个。很快明哥便带着人找上了门，一见对方是刚才骗自己的家伙，本就生气的他更气了。你妈！可就在他们冲上去的瞬间，李牧直接把电闸拉了下来。黑暗里惨叫声、闷响声响成一片。李牧对家里的环境了如指掌，拿着斧头在暗处挨个下手，简直就是单方面屠杀。等灯再亮的时候，屋子里到处都是血。明哥带的5个人，包括他自己，全倒在了血泊里，没一个活口。反观李牧就腿上受了点伤。血顺着地板缝渗进了地窖里，可把小青给吓得不轻。同时他也下定决心，必须得赶紧离开这个疯子。于是等下次出门上班的时候，刚到酒店走廊，他就从衣服里掏出监听器，直接从后门离开了酒店。等李牧反应过来的时候，小青早就已经跑进了一家台球厅，用服务员的手机报了警。可报完警，他没去警局，也没找地方躲，转身就往家里跑。然而在进门的一刹那，发现父亲已经被捅死在了床上，而李牧就坐在阳台，像个索命的阎王。看到这儿，很多人会骂他傻，可他没办法，老父亲是撑了他9个月的念想，他赌不起也放不下。而按照规矩，小青自然被装进了麻袋，成了一具惨不忍睹的尸体。不过好在李牧在处理的时候，警察终于是找到了这个藏在地下2年的恶魔王国。剩下的2个姑娘被警察扶着走出地窖，可他们的眼神里没有解脱，只有茫然。很多人不理解，觉得他们怎么还舍不得走。可你想想，他们在黑暗里待着太久了，那个囚禁他们的地方反而成了他们唯一熟悉的家。身体可以被救出来，可心里的笼子不是说打开就能打开的。这就是精神控制最可怕的地方，它毁的不只是受害者的身体，更是他的认知和灵魂。等重获自由的时候，他甚至都不知道该怎么活下去。最后再给大家说一下，这部电影不是凭空编的，每一个扎心的情节几乎都能在现实里找到对应。它的原型就是当年轰动全国的河南洛阳性奴案，凶手的真实名字叫李浩，以前当过消防员，案发时在当地技术监督部门工作，是正儿八经的公职人员。可就是这样一个人，花了1年多时间，在自家地下室挖了个深达数米、有5道铁门的地窖，先后以约见招聘的名义骗来6名从事灰色行业的女性囚禁其中，强迫他们做网络表演，外出交易赚钱。期间有2个女孩因为反抗生病被他残忍杀害，尸体就埋在地窖里，和活着的人朝夕相处。长期的囚禁和洗脑让很多受害者产生了心理依赖，不仅不恨他，还争风吃醋，甚至帮他杀人。直到最后一名女孩逃出来报警，这场藏在居民楼地下整整2年的罪恶才终于大白于天下。2012年李浩被判死刑，2014年被依法执行死刑，这桩震惊全国的大案才算彻底画上了句号。而说到这儿呢，必须跟大家聊点实在的东西。很多人看完这个故事都会站在上帝视角说，这几个姑娘太弱了，换我肯定早跑了。可真的是这样吗？人性这东西最经不起考验。当你失去自由，失去信息，失去所有依靠，当你的生死全捏在别人手里，当暴力和一点点善意反复拉扯你的神经，用不了多久，绝大多数人都会在漫长的绝望里慢慢屈服。
斯德哥尔摩综合征从来不是受害者的错，它是施暴者的罪证，是恶魔用日复一日的折磨和驯化，把正常人逼成了依附者。我们不该指责受害者不够勇敢，该骂的是那些藏在暗处的禽兽。更重要的是，像李浩这样的恶魔从来不会把坏人2个字写在脸上，他们可能就是你身边的同事、邻居，看着老实本分，可心里的恶深不见底。所以不管男生女生都要多留个心眼儿，别轻易跟陌生人去陌生密闭的地方，别拿自己的安全赌人心，也别随意去评价那些身处绝境的人，你没走过那条路就不知道那里有多黑。我们总说阳光之下没有新鲜事儿，可阳光照不到的角落永远藏着我们想象不到的黑暗。最后，愿每个身处弱势的人都能护住自己，愿所有藏在暗处的罪恶都能被撕开、被严惩，也愿每一个被困住的灵魂都能等到属于自己的那束光。